这一款骆驼品牌的15叶静音落地电风扇，你收到货之后站在10米开外吹，如果感觉到它不凉快，你就把它退回来就可以了，给它买好运费险哈。它这一款是去年的大爆款，但是去年只有7片赏叶，都要卖你们159是吧？很多人买过哈。今年全部都给它升级为15片赏叶的哈，所以它的风力就更大了。然后是现在市场太卷哈，厂家为了卷赢同行，好在今年夏天旺季时候多卖一点哈，所以给你们拿出500单做福利。今天给它降到哈，不用你100，不用你80，甚至哈连60块钱都不需要了，这价格就特别划算。你们家里面的电风扇是不是只有3片赏叶？我们这一款给它升级为15片赏叶哈，所以它的风力就更大了，而且把这风切得更加细腻柔和，吹在你身上就更加凉快舒服了。然后它可不是一把普通电风扇啊，普通电风扇你对人直吹是吧？久吹会感觉头晕或者全身酸软。我们这款是空气循风扇，你是不需要对人直吹的，你可以对着墙角或者某个角落吹，它就能使整个室内的空气流动循环起来，这样就跟吹自然风一样，凉快又舒服的。然后它是有3个档位可以调节的，风力真的特别大，左右是可以自动摇头的，上下摇头需要手动去调节一下它的角度哈。它还带有一个广角的设计啊，同时它还是一款节能降噪的款式，就是每个月能帮你们省下不少电费开支的哈。然后我现在把它打开哈，直接开到第3档，你们听一下有没有噪音哈？完全没有噪音的哈，所以你把它放在小孩子的书房的话，不影响他读书、学习、写字的。晚上睡觉也没有噪音吵醒你们的。它还是采用纯铜的无刷电机，不仅风力大，就算你们开个1天1夜，它都不会发烫发热的，所以使用起来寿命就更长了。你买回家别说用个5年10年的，甚至用个1辈子都是有可能的哈。然后这杆子也是给你们做这种加大加粗的，连这底盘都是做了这种加大加厚加重的，不是那种轻飘飘便宜货的哈。这个的话你放桌面放地上都是特别稳固的。家里面有老人家小孩子不喜欢夏天开空调，一开空调就说这里痛那里痛的，那你就可以来入手这款15叶的静音落地电风扇哈，几十平方它一台就管用的哈，只要一打开整个房间就凉飕飕的，特别凉快又舒服。特别是那些开饭店啊、开工厂的老板啊，你们想要一款大风力静音落地伞是吧？选择这一款就没有错哈。关键就是价格太便宜了，这样一台才50几块钱，给你们包邮到家的。你看，它还不是什么杂牌的，骆驼大品牌的哈，它的售后以及它的品质呢都是有保障，所以你们真的可以放心拍、放心用。而且整个呢是给咱们采用的一个纯铜电机，带有3C认证的，久用呢不发烫不发热，用起来非常的安全。而且机身上面呢它是带有防伪码的，收到货之后放心的扫码验证为妥妥的一个骆驼大品牌的家人们，你们有用过他们家的风扇的都知道，它这个质量呢真的是超好的这一种，而且它是有3档风力可以调节，大小风、中风都是可以去调，既可以左右摇头，也可以上下摇头的。它不仅是一台风扇，还是一台空气循环扇，是不需要对着人直吹的，你直接对着墙吹，对着角落吹，对着天花板吹，整个屋子的空气呢就循环起来了。咱们在家里边呢，你都能够享受到自然风的凉爽，真的是太舒服了。最近天气啊是越来越热了，如果说你家里边有老人有孩子吹不了空调的，那你们就赶紧来抢一台这种空气循环扇。它这个吹子呀真的特别的柔和，没有任何的刺痛感。你看一般的风扇呢只做到了3叶、5叶、7叶的，它直接给咱们升级为15叶的，它就能够将自然风切得非常的细腻，吹在咱们的身上呢就更柔和更舒服。你看它是加宽加大的一个双环聚风扇罩，吹出来的风更柔和，而且风距呢也就更远。整个扇罩上边是做的非常细的，你看，赶紧去退，买贵了赶紧去退，59块9毛钱啊，帮源头工厂便宜推这个骆驼老牌子超大落地电风扇，但你每月拍单就好了啊，拍多了也是不给发货的，毕竟这个价格真的是比去年便宜太多了，刷到的姐妹赶紧闭手速，关键是你真的是别看了便宜啊，今年它一整个还升级成了这种15片扇叶的，所以它吹出来的风啊就更加细腻柔和，并且就算是不对着人吹啊，都能感觉到整个屋子都是凉凉的，特别舒服，尤其是它还不是小尺寸的啊，足足92厘米的高度啊，就连直径都是加大后的32厘米。重点是3档风力调节啊，1档柔风，2档标准风，3档强劲风，吹出来的风啊真的特别凉爽，可以上下左右调节啊，并且台历阳用的，想吹哪就吹哪，完全做到广角做风。尤其是它这个杆子啊是加粗加厚的 P 材质，非常结实，加大加宽的底盘啊稳稳当当的不摇晃。像它这种做的纯铜电机啊，用着就更放心，久吹不发烫不发热，关键是轻盈节能又省电啊，平时就算是学习甚至睡觉啊都不会被打扰。主要是才这个价格就能到手，质量这么好，还这么大的电风扇啊，真的是巨划算，还是骆驼老牌子的啊，刷到看看，要是还有的话赶紧去抢。59块9，清仓处理批，骆驼大品牌15叶的静音落地电风扇了，姐妹们。
但是一个账号只能够拍1单哦，拍多了也不得给你们发货，因为它这个价格真的太划算了。它这个可是去年的大爆款，之前都是卖到169的。没想到商家今年只是第一年来到线上发展，新店铺、新链接，为了快速打开市场，也想冲一波5亿的销量排名，居然直接给我们破价了。今天下